美国空军暂停六代机研发项目，需要考虑如何摸着熊猫过河。大家好啊，我是你们的朋友大野猫。今天呢，咱们得谈个硬事儿了。这件事儿呢，太狠了。根据呢，美国国防一号2024年7月30日专题报道，美国空军暂停第六代战斗机的研发，空军部长表示需要暂停几个月才能确保六代机项目的设计是正确的。根据消息，美国空军暂停了第六代战斗机研发项目，用来衡量参与竞标的公司是否拥有正确的设计。此举可能会推迟空军今年选择制造商的计划。美国空军部长弗兰克·肯德尔表示，对于平台本身，我们将暂停。在我们承诺推进单一设计和单一供应商之前，我们希望仔细研究确保该计划是否正确。肯德尔表示，空军需要几个月的时间来确定其是否拥有下一代空中优势战斗机的正确设计和操作概念，并且重申该计划最终将会推进，暂停不等于停止，而且第六代战斗机依旧是有人驾驶的作战平台。肯德尔说，他绝对有信心美国将制造出来第六代有人驾驶的战斗机，但是它也有可能变成无人驾驶平台，只不过美国现在还没有为此做好任何准备。有人问怎么看，给我第一个感觉，这都是什么乱七八糟的东西。几句话把美国有关六代机研发背后的政治博弈全都说出来了。首先呢，有必要介绍一下六代机研发的全过程，尤其是美国这个项目它到底是怎么回事。我们知道啊，战斗机的代差分类，美国跟苏联的标准不一样，而美国长期以来它的唯一假想敌就是苏联，以至于到了隐形战机时代，美国的标准第四代战斗机在俄罗斯在苏联那里属于第五代战斗机。美国最后呢，受不了宣传上的劣势，直接按照俄罗斯的标准来了，才有了我们现在所谓的第五代战斗机。那有人问，第五代战斗机到底是什么标准呢？五代机或者隐形战机基本上几大标准，按照美国洛克希德马丁公司是这样的，全方位隐身，即便在携带导弹的情况下，拥有低拦截概率的雷达，高性能机身，先进的航空电子设备，以及高度集成的计算机系统，可以深入战场态势感知。或者按照俄罗斯的标准，超隐身、超音速巡航、超机动、超视距和超信息化，这就是五代机的标准。这个标准已经属于高度集中的系统工程，能把它做出来的世界上没几个国家。但是呢，今天我不跟大家讨论五代机的具体规格到底是什么，而是帮助大家看清楚美国人的思路到底在什么地方，同时帮助大家认清楚今天第六代战斗机为什么项目暂停了，以及那个所谓的正确设计到底是个什么东西。我们谈到了五代机的标准，那这里边就有一个问题了，为什么需要第五代战斗机，它原因是什么？这里边要引入一个概念，时代背景。这个时代背景是冷战70年代，这个时候呢，美国和苏联在空军理念方面有了根本性的改变，在空军战斗机设计方面强调
单用途转向多用途，美国稍微领先， F14、F15、F16 在70年代的时候呢基本就定型了，苏联也不甘落后，苏两栖米格29也在这个时候出来了。这个时候美国的思路如何达到战场上短期局部战术的空中优势，那这个里边就引入了我们之前讨论的五代机概念。所有的那些标准都是为苏联量身定制的，美国的五代机标准完全是针对苏联和针对苏联战场态势所设计的。这个战场就是东欧平原，这就是为什么我们看到 F22 战斗机是一个小短腿儿。它为什么是一个小短腿儿呢？正因为它的战场设定是东欧平原，针对苏联的数量优势所达成的。但是这个里边有一个问题，一个刻骨铭心非常经典的问题，当你所有的标准都是针对苏联俄罗斯的时候，你会产生路径依赖。其实吧，路径依赖也无所谓，但是如果你的假想敌不存在了，比如说苏联解体了，或者战场的态势发生了根本性质的变化，这个时候你如何转向呢？这个时候你怎么办呢？这是一个问题。因为这个就是美国第六代战斗机所面临的问题了。其实第六代战斗机它在美国这里面对的不是一个问题，而是好几个问题交织在一起，才形成了今天暂停项目的规划。第六代战斗机的标准，有人问它到底是什么，是这个样子。首先，超过五代机的隐身性能和超音速巡航能力，配备主动式防御系统，比如小型激光拦截弹，主动式相位数据雷达或者更先进的产品，配备高智能感知的数字计算平台，有遥控多种无人机进行去中心化的主动作战模式或者马赛克模式。在这个标准的策动下，2014年美国次时代战斗机 NGAD 项目上马了。但是呢，这个项目在一开始的时候，它还是空军旗下的一个概念。什么意思？空军研发这个东西主要的是技术积累，而不是作战平台。但是随着战场态势的改变，特别是美国假想敌的改变，使得这个项目出现了问题。首先，它的研发费用太高，食之无味，弃之可惜，它变成了一个鸡肋项目。但是呢，美国真的没有第六代战斗机的项目了，它就变成了全村的希望。这就是美国今天尴尬的地方，这也是因为为什么被暂停的原因了。为什么要暂停？需要更好的方案。为什么要暂停？需要更精简的方案。说实话，美国的第六代战斗机项目出现了资金问题。因为研发费用太高，特别是上一代的 F35 涉及到了更多的研发资金问题，使得美国国会开始警惕起来了。美国的家底儿不像之前那么阔了，现在需要所节省的东西越来越多，所以他也开始权衡了。在这个时候，美国的国会质问第六代战斗机项目能不能不要再烧钱，再烧钱我们受不了了。这就是美国现在面临的问题。啥意思？没钱了。没钱了，这个非常严重啊。因为这个项目必须取舍，很多东西必须要做出选择了。原因是什么？还不是因为美国产业空心化所导致的研发费用飙升已经达到无法控制的地步。因为我们发现冷战之后美国有这么一个现象，无论上马什么新的武器项目，
都涉及巨大的开销和开支，比如说 V-22 鱼鹰、福特级航空母舰、朱姆沃尔特级驱逐舰、滨海战斗舰和 F-35 战斗机，全都属于这种高消费的项目。这种项目已经让美国人吃不消了。比如说 F-35， 最开始的他们想搞一个综合作战平台，但是呢，发现这个东西开销太高，他搞不了，他怎么办？把 F-35 分成三种机型，首先是舰载型，第二是垂直起降型，或者短距起飞垂直降落型，第三个才给了空军。也就是说 F-35 出现了三个版本，然后它的战斗能力是远低于它当年设计的战斗能力。而且 F-35 的第四种机型 F-35D 型现在还没有出来。那有人说五代战斗机现在研发，美国面临这么大的困境， 5.5 代遥遥无期，但是什么时候研发六代机？这个东西还需要研发六代机吗？这是一个根本的问题啊。美国的六代机项目也面临着同样的困境。这位空军部长所今天提到的有人驾驶平台还是无人驾驶平台，单一设计还是多种设计，单一供应商还是多家供应商，这是他们要做出的选择。特别是单一供应商，现在只有两个公司在竞标这个项目，一个是洛克希德马丁，另外一个是波音，他们两个在竞争，它背后的政治问题是非常严重的。所以现在第六代战斗机暂停了，为什么？因为它要做出取舍了。有人驾驶还是无人驾驶，我们看到的美国他们需要一个有人驾驶平台，因为这是一种路径依赖，也是一种惯性，但是他们也不想要一个巨大的无人机，管它叫六代机，因为现在美国没有这个研发条件啊。另外设计方面只能单一设计，不能多重设计了，因为资金它支撑不了这个东西，它实在没有办法进行投入了。单一供应商恰恰又是它去工业化整个过程的缩影，所以你要是美国你怎么办？另外这个里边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问题需要讨论，就是这个所谓正确的设计是什么。因为我们知道研发的一个项目，你说它正确就正确，这个东西想必太主观了，它得有一个参照系呀。另外还有一点，美国如果摸着石头过河，勇往直前，一直向前冲也可以。之前好几代战斗机的研发它就是这么来的，但是为什么这一次它不行了？因为它花不起那个开销了。如果美国继续横冲直撞的话，如果到后来发现自己研发出来的东西不适合战场的态势，像朱姆沃尔特驱逐舰或者滨海战斗舰那样，美国现在已经输不起了。原因是什么？美国不想看到的一点就是他这个第六代战斗机服役季落后的尴尬窘境。因为什么？因为熊猫家有更接近的第六代战斗机。原因在这里，美国现在所需要做的进行第六代战斗机的重新论证，目的也是这个。他们现在想干什么？通过自己的情报网络充分了解熊猫家的研究方向和进度到底到了什么地方。美国需要干什么？摸着熊猫过河，然后再确保自己正确的设计，这是美国在做的。也就是说，美国要通过借鉴熊猫家的设计，然后重新考虑自己的布局，最起码保证在代差上没有差距。无论怎样，不能接着烧钱了。大家怎么看？底下留言。好了，这期节目就到这儿。喜欢大野猫节目，别忘点赞、评论、转发。没订阅，请订阅一下。谢谢大家。